我来看一下刚刚为什么启动的时候会有异音，是因为我们这个启动盘的珠子哦，它已经脱落了。哦，正常它是会卡在里面的，那代表什么？代表它里面的弹簧已经松弛，这里已经凸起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没有很明显，可能录影不应该看得出来。哦，那这个是新品，当然启动盘已经磨损，当我们更换完启动盘就会好了。哦，那我们都会建议，因为它是这样子咬合的，我们都会建议整组更换。那我们更换的过程当中，哦，包含这个垫片、右曲轴箱的垫片、油封，哦，没有更换都可能会造成再次漏油。哦，这个我们都一并处理，包含这个 case，我们等下会完整的做一个清洗。